生活 APP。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所直播的台湾 APP 节目，我是陈世莲。现在所进行的单元是生活 APP。 董事基金会日前针对大学生做了一份调查，数据显示平均每五个大学生就有一个有明显忧郁的情绪，而感到最有压力的事件是未来的生涯发展，而这种情绪在即将毕业的大四学生身上特别明显。如果以目前台湾的大学生人数来估算，大概有200,000人正陷入忧郁当中。究竟什么是忧郁？而身旁如果也刚好有这样忧郁倾向的朋友，我们又该如何协助？今天我们为您邀请到台湾忧郁症防治协会林更新林医师，带我们了解如何才能避免忧郁缠身。林医师您好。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林医师，你可不可以大概跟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一次我们针对这个大学生做的忧郁的现况调查，数据的结果大概是怎么样？有没有说哪一个年级特别的严重？其实对于这样的一个研究报告不会很出乎我们意料之外。是为什么呢？因为从不管是全人口或者是一般的各年龄层的调查大概啦，这个忧郁症出现的比例都会将近大概1/5左右。是，那其中有5%是属于临床上的重郁症。嗯哼，也就是说在我们的诊断标准里面它符合的项目比较多。嗯哼，所以我们就认为是重郁症。然后大概有15%是比较轻一点的，叫做轻郁症。嗯哼，这个大概我们初分大概是这样子。嗯哼，这两个的差别是说他们的那个程度上面是不一样是不是？对对对，就是它的程度比较不一样啊，有一个比较重，有一个比较轻，这样子。所以轻郁症它是在生活上面是比较还能够自理，是比较不会影响到日常生活吗？是这个意思吗？其实不见得因为我们顾名思义好像看到轻郁症应该比较轻，可是呢在临床的分类上大概用它可以符合忧郁症的诊断标准的9项里面符合5项以上就是重郁症，3项就叫轻郁症。是，那是不是轻郁症一定比重郁症轻？其实轻郁症有时候拖得更久。嗯哼，所以大家有时候会比较不好。是，医生，我们现在回头过来再看看这一次的调查，就是说这些大学生他们发生忧郁的情况大概原因会有哪一些大概是什么原因造成他们有这种忧郁的倾向？我想这跟一般人并没有很大的差别啦。为什么？因为大学生大概就因为成年人是刚刚成年，为青少年转成年，所以都有一些比较感情的问题。嗯哼，那还有学业的问题，就是说他未来的一个方向感，尤其是到大四，是他会有比较，有些人因为现在工作不好找，所以他会出现好像感觉上说前途茫茫，然后没有什么没有目标。嗯，那有些人要升学，所以这中间压力会比较大一点。嗯哼，大概就是课业啊、感情啊这些的。对对对，工作上应该现在都还没有吗？没有因为很多大学生因为现在经济不景气，很多学生其实他都需要打工。嗯哼，所以也有在职场上的压力。所以他们的忧郁的原因还蛮多的，比我们一些成年人。对对对对，当然他是各式各样的，也有同侪之间的压力，嗯哼，等等课业都有。嗯哼，那这些他们发生这个原因是，比如说是他们自己的怎么讲，情绪的调整不过来吗？我想这个就跟我们感冒一样所以我们常常把忧郁跟忧郁症忧郁症跟忧郁症其实不一样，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会忧郁，但是不是每个人都会得忧郁症。是，所以当我们出现所谓的忧郁或忧郁症的时候呢，其实感觉上很像就是心理的抵抗力变弱了，这跟我们得感冒一样。嗯哼，当我们身体比较虚弱，其实病毒它一直都在，只是当我们抵抗力比较弱的时候，这个病毒就会发作，所以我们就感冒。那其实情绪也一样。嗯哼，当我们的心理抵抗力或者是我们心理的强度变弱的时候，嗯哼，他遇到一些事情其实就比较会觉得不舒服，或者情绪低落，心情不好等等。是，所以我们平常我们就是要训练好的心理抵抗力。嗯哼，医生，我们要怎么样去评断是符合忧郁这种状况啊？他有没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标准或者是？有啊，当然有，因为我们精神科就有所谓诊断标准里面那我们大概就会有几个项目，譬如说他的心情好不好，然后他的注意力好不好，然后
会不会对很多事情失去兴趣、食欲等等等等，有好多项的一个诊断的一个参考。嗯嗯，大概是要怎么样的状况之下，我们才能够判断那它可能是一种忧郁的情况，因为可能平常只是可能课业上或者是工作上一个做不好或怎么样，心情闷闷的，就只可能只是这样。那如何去判断这两个的那个分别啊？哦，当然它会有一定的时间哦，就是说你在譬如说两周以上出现情绪低落，然后本来有兴趣的事情都不想做，甚至于注意力不集中，食欲变差，睡眠有起的变化，甚至于想法上可能会变得比较无助感、无望感，那甚至于会有罪恶感，会自责。像这样子的话，我们就要非常的注意哈。那有些甚至于会出现到好像想到死亡这件事情，所以您的意思就是说是比较有一段长时间的这种比较情绪低落的状况，可能就需要注意吗？对，通常是这样。那当然有一些很突发的，譬如说遇到灾难事件，那当然这又是另当别论。那因为国人我们或者说华人比较不会表达自己的情绪，所以我们通常都会采取所谓的压抑的方式。那因此我们台湾人很多的情绪表达它是有困难的，所以它就会表现在身体上。是，那表现在身体上一般都不容易察觉。所以我们才会说有些人从他开始情绪开始不好到真正找到精神科医师，可能会经过长达一两年的时间。那中间他会浪费很多时间在看别科。是，举例来说，他可能觉得胸闷就会看胸腔科，觉得心悸可能会看心脏内科，那也许是肠胃不舒服或者是胃食道逆流，他就一直在看肠胃科。可是问题是出在他的情绪压力很大，等等等等。我想在身体每一个部位都可能出现，例如说还会秃头，会有圆形秃，其实这都跟情绪压力是有关系的。哦，所以他们在心情上、心理上面也会影响到我们生理的部分。当然，当然，那是常常是这样。但是病患不知道，他们常常就会针对个别的症状去找不同科的。譬如说，有些病患他就一直耳鸣，所以他一直看耳鼻喉科，或者是一直会觉得有一点恶心，或者头晕，那都是常常都会去看耳鼻喉科，可是耳鼻喉科怎么检查都没有问题，所以到最后有一些有了解的别科的医师，他就会转接到我们这一科来做进一步的心理的评估跟诊断。是，林医师，我们看这一次的调查结果，那这些大学生对于他们自己会不会罹患忧郁这件事情，他们大部分能够自觉吗？基本上是不知道的，这个病很诡异的地方就是他来的时候你不知道，甚至有时候他走的时候你也不是那么清楚，那不止你个人不清楚，家属也不清楚，那学校的老师也不知道，这个病它是有一些蛛丝马迹的。譬如说，举例来说，这个同学本来就是很活泼的，社交都很好，可是他突然就不太爱跟同学出去，或者他本来可以都很规则上课，突然不来学校上课，就退缩在家里。这时候如果我们比较有一点比较敏感的察觉力的话，其实我们就要去关注。那如果这样的话，可能会很早期的发现一些刚开始出现忧郁情绪的同学。那如果他们比如说作息不正常，我想要特别强调哈，因为从睡眠生理学的角度哈，年轻人本来就比较容易把睡眠往后移，就是入睡的时间往后移，那老年人往前移。是，所以我们常常发现有些老人7点8点就觉得就想睡觉，看连续剧又看到睡着，那大学生往后移，所以我们曾遇过很多大学生来看，我会问他说几点睡觉，他甚至好像很骄傲的跟我说我1、2点就睡了，那可见他们很多同学更晚睡。这个第一个跟生理有关，第二个跟习惯有关，所以越来越晚睡，当然他白天精神就不好，甚至于不去上课，所以会影响到他的社交甚至于学习成就，所以这个都会有双重影响。所以我们会建议这一群大学生养成固定睡觉固定起来的习惯。是，这个也会造成我们在判断上面的一个问题嘛，对不对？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参考指标啊。是，
因为他们忧郁的病患常常会从睡眠出问题开始。那我们要讲睡眠出问题，包括睡太少或睡太多，或者是睡眠很混乱，做梦很多，容易醒过来等等，这都是睡眠的障碍。是，林医师，我们目前如果我不知道您临床上面有没有接触到这种比较有忧郁症的这些大学生哦，他们目前接受的辅导状况大概是怎么样啊？一般来说的话，治疗忧郁症最好的方式，当然就是一点药物治疗跟心理辅导。嗯哼。可是我们在台湾可能心理辅导方面的话，如果是学生的话，我们会希望他们在学校的辅导中心，因为也许老师比较了解他们的状态。嗯哼。那有一些学生他会不敢在学校做辅导，嗯，那会来我们的医疗院所做心理辅导这样子。嗯，我建议是要双管齐下。嗯哼，可能他们在学校也会有一些同侪的压力嘛，哈。哦，对对对，很多人根本不想让人家知道。嗯哼，因为他可能会有所保留。嗯，哦，包括我们曾经去辅导警察单位，嗯，那他们也很担心呐，啊，说你这个会不会跟我们长官讲，会不会到影响到我的考绩，嗯，等等等等，嘿，嗯，反而让这个忧郁情况越来越严重嘛，哈。有些是这样子啦，就。反而延误早一点就医的契机。是，您是可以跟我们提一下，像这种学生罹患这个所谓的忧郁症哦，他您刚好提过前期的症状大概是可能情绪可能比较低落哈，或者是对事物提不起兴趣哦。那一般来讲的话，其实忧郁症他本身的患者来说，他自己有办法可能去做判断吗？有些可以，但是有些没办法。嗯，哦，因为。要忧郁症的病患哦，他会出现一个症状，就是失能。那这个只有自己遇过哈，他才会很清楚。就是，哎，奇怪，他本来具备的能力，怎么突然都，嗯哼，突然都好像没有办法这样做。嗯哼，所以有些是心有余力不足。嗯哼，他也许就整个好像就瘫在那边，也提不起劲，也没有办法。所以有些人知道自己有状况了，可是他真的已经没有办法去求助。那当然有一些是不敢去求助。嗯哼，所以我们应该要怎么去自，就是说怎么自觉自己发现可能哎，这个，因为现在网络很发达，如果你常常觉得就哎睡眠混乱的，或者是情绪常常低落，不高兴，高兴不起来，嗯哼，或者本来有兴趣做的事情，最近也都不想做，不想出门。嗯哼，这个是很主观的。他会自己有感觉，所以我们会建议的话，如果是大学生，因为大家都会上网，你就上网去填填看量表，万一这个量表，因为现在很方便，去填一下，然后台湾人忧郁症量表或者是心情温度计之类的东西，董事基金会里面都有可以提供这样的一个量表检测，你自己稍微自我检测一下。那如果分数很高，因为他还会写建议要叫你注意，要叫你立刻就医。如果分数确实很高的话，我们会建议你要不要害怕，就要立刻就医。可是如果他真的罹患了这种所谓的忧郁症，其实一般人也很难踏出第一步，对不对？就是说要怎么样去看医生，家属很重要。嗯哼，家属很重要，或者是学校的老师同学，就是他身边的人很重要。嗯哼，可是有时候反而是家长会不让小孩子来看。嗯哼，怎么说？认为这样很丢脸啊，爸爸妈妈有头有脸，怎么小孩子也忧郁？然后爸爸可能会觉得说你就是因为不够坚强才会这样。嗯哼，所以又指责小孩。嗯哼，所以这个小孩已经够自责了，结果我们旁边的人看起来好像要鼓励他，结果我们好像又让他的症状更加严重。嗯哼嗯哼，所以我们常常在宣导，我们就会强调说旁边的人真的很重要。我随便举例子来说，譬如说我们常常会对忧郁的家属的病人跟他讲说，来，我带你出去晒晒太阳，我们出去走一走。嗯哼，这看起来好像对他很有帮助嘛。嗯，多晒太阳，运动运动，去呼吸新鲜空气。是，可是从患者的角度，他根本就不想出门。嗯哼，所以他有时候为了要迎合我们其他的人，他勉强出门，结果我们让病情恶化。嗯哼，所以像您刚举的那个例子，他根本不想出门，那我们应该怎么去协助他们呢？我想很重要的就是说陪伴就好了。有时候一些所谓的激励的话，鼓励的话，对他们来说伤害更大。嗯哼，好，就是说你要加油，你要振作起来，
哦，不要乱想哦，事情会过去的，嗯，哦，什么过去的就算了，嗯，哦，要展望未来，这个我想大他也都知道，只是他做不到而已。嗯，所以有时候多余的话语并其实是不需要的。嗯，我们只要让他很清楚的知道，如果有一天他需要我们的时候，我们都在。嗯嗯，好，这是一个陪伴的工作，这样就可以了。有时候多余的话语并没有帮助。好，所以医师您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身边有这样子的一个朋友的话，我们反而是静静的听他讲，然后就陪伴他在身旁，这样就好了吗？对，这个是一个策略啦。那当然有时候我们还是要去辅导他，可是因为基本上大家都不专业嘛。嗯嗯，好，所以最好的办法还是把他转介到专业的人手上。嗯哼嗯嗯嗯，就是身旁的人也要多留意他们的一些症状。对对对，就是关于这个心理健康的一个卫教哈，一些基本常医学基本的常识应该要知道。嗯哼，比如说我哪些症状可能是忧郁症状？是，哎，是。这一次里面调查里面有特别讲到，就是说他们对于这个未来生涯发展哦，他们好像感到特别的焦虑耶，是不是？是。那这个问题哦，其实我们已经看到很多了哈，就是说，因为我刚刚讲过，目前整个景气不好，工作不好找，可能一个工作要很多人竞争，嗯哼，好，所以面对这些大四的学生，感觉上好像他已经大四了嘛，嗯哼，但是我们要呼吁那些还在大一、大二、大三的学生，嗯哼，啊，你必须在学时中就培养自己的就业能力，嗯哼，这个是很重要，而不是到你大学四年级一看，哇，怎么四年一下就过了，然后慌了，不知道该怎么办，嗯哼，哦，那其实有一个调查，好像大概说我们从大学毕业到找到工作是10个月嘛，嗯，平均是，好，哦，那这个怎么会那么长？事实上，你翻开报纸上，到处都在工作在找人，嗯，那很奇怪，嗯，出来找不到工作，工作找不到人，这个过程好像就是因为那个工作我们不想去做，嗯哼，好，哦，其实人是不会失业的，嗯哼，是因为那个工作你不适合或不想，是，好，哦，等等等等，所以面对这样的状况，我会建议。这些刚离开校园的同学，有时候真的要换几个工作，换几个工作才知道自己要什么。嗯哼，所以不要太挑，除非你这个很专业或你的条件很好，你有好几个可以挑，否则的话，我们会建议说不要太挑工作，是因为每一种工作都有它的价值。嗯哼，哦，即使是劳力的工作也有它的价值啊。是哦，大家要喜欢吹冷气的，然后舒服的，嗯哼，哦，其实不见得是这样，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常讲的先求有再求好。是，那像这一次你们调查的结果，就是说每5个学生可能就有一个有明显的忧郁情绪，哦，大概以人数来估算，大概现在有20万人哦。我不知道这个数据来讲的话跟以前相比是有多吗？我想这个东西大概都差不了多少。Uh-huh. 哦，我刚刚说的这个整个社会，哦，大概就是这么多。嗯哼，哦，只是就医的不多。是，哎，那需求量很大，可是真正来就医的不多，或者已经跑去看别科，他不知道要看我们这一科。嗯哼，是。哎，那这样子一个数据，20万人是很正常的一个现象吗？我们当然希望它少一点，可是整个社会的发展好像现在有各式各样的压力。嗯哼，哦，那我们预估或者是看起来这种就要很努力，我们才会想办法让它降下来。但是我们在最严重的那一部分，其实自杀防治率，因为自杀防治做得还不错，所以自杀率有下降。嗯哼嗯嗯，是，所以这20万人是他们都应该要就医的意思吗？没有没有没有，我们不会这样。我们不会这么乐观的认为他们会来就医啦，只是我们会希望他们可以接触得到心理机构，嗯哼，好，包括医院，包括辅导师，嗯哼，哦，因为我相信有很大的部分还是用学校的辅导机构可以协助的，真正要到医疗的，那必须要再经过评估跟筛检，就是这样子才能够对对对，如果用我们20里面的5%，大概有5万人要治疗，嗯嗯，就立刻要治疗的。好，林医师，你可以最后给我们一个建议哦，就是说像这些大学生，他们平常应该要怎么样去他们的生活形态应该是怎么样子哦，才能够避免这些忧郁症上升？比如说，他是不是可以透过吃的方式，或者是说运动，或者是什么样生活习惯？是，那当然有一些基本的东西，然后就是你必须要生活尽量规律，然后
运动规律。嗯，那我想这个讲容易做很难。是，但我有一个要呼吁这些同学们的，就是说不管外面的压力来源是怎么样，最重要还是自己的抗压力。是，那这个抗压力就是所谓的心理抵抗力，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是你心理抵抗力要好，嗯，这些压力就是这些压力的病毒就不容易入侵，那即使入侵也不会发作。是，所以我们才说你要训练出良好的心理的抵抗力。那这心理的抵抗力其实不是看压力的来源，压力的来源基本上不重要，嗯，是你如何看待这个压力，是才会决定这个压力对你会不会有伤害。嗯哼，就是一种抗压性的培养嘛，哈，是。对，那抗压性的培养就有赖于你平常日积月累的，比如说自我激励，然后自我检视情绪等等，这有很多很多需要做的事情。嗯哼，是。好，我想维持心理的健康很不容易，但是我们能够做的就是尽量维持规律的作息和的运动哦。那培养每天准时上床的习惯，保有睡眠哦，避免负面情绪的产生。那今天再次谢谢林医师哦，接受我们的访问，跟我们一起关心这个大学生健康的问题哦。谢谢林医师，谢谢。